北斗镇位于台山市西南沿海，地处镇海湾出海口重要位置，广东西部沿海高速公路横贯全境，是深港澳经济圈连接粤西地区的重要节点之一。北斗，滨海风光优美，是海上丝绸之路的重要驿站。海岸线长达49公里，拥有浪琴湾、纳琴半岛、海豚湾、散石湾、黑沙湾等20个美丽海湾，与下川岛的莽洲岛隔海相望。海上石林连绵20多公里，是国家地质海洋公园。纳琴半岛地质海洋公园是国家4A 级景区，6公里长的海岸线，3公里长的环山观海木栈桥，浪漫的海滩，多彩的山石，与汪洋大海融为一体，与美丽自然相得益彰。能带您到纳琴半岛，定能陪您天荒地老。浪琴湾景区，2公里长的碧海银滩，一排排修长椰树与蓝天白云和谐共处，犹如一面天空之镜，神韵流动，蔚为壮观。境内富含黄蜡石，又名台山玉，被誉为中国第五大玉，油脂光泽，内敛含蓄，温婉可人，让游客流连忘返。北斗生态资源丰富，是中华白海豚保护区，广东省森林小镇，森林覆盖率 47.45%，拥有珠三角最大的红树林公园镇海湾红树林湿地公园，占地16000亩的度假养生胜地紫罗山森林生态旅游区，浪漫醉人的海滩，鬼斧神工的地质公园，丰富的红树林湿地资源，奇趣精致的台山玉相互依托。北斗，现正朝地质名镇、玉石之乡的滨海风情特色小镇而迈进。